Sharon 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你是什么情况下了解到氢氧气的呢？哦，这个是因为我听到你曾经有来清安村啊的一个讲座，提啊到这个氢氧气也可以是一种很好的保健养生法，所啊，以后来我就试试看了咯。你来试的时候，你是希望解决什么问题呢？我身体没有什么特别的状况，除嗯了打鼾。打嗯鼾这个问题哈、就是一直困扰着我，因为我先嗯生每次说哇吵到他不能够睡，这嗯个问题很多年了，已嗯。经20几年了啦，所以我也没有办法嘛。哦嗯，，OK。所以你试了这个氢氧气疗法之后的感觉怎样？我起初开始试了2次，每嗯2天每嗯天1个小时之后哦，嗯我就问我先生说，哎，怎么样了哦？他说哇，有效果嘞，只嗯。有天亮的时候轻微的一些声音而已咯，所以我就觉得哇，很神奇咯，这个哦，这样好像几天没看到你了，怎么样又回来了呢？对咯，因为后来工作很忙嘛，我啊就没有持续的来试，啊然后其实没有打鼾声有持续4、5天然后啊之后呃我先生又来了咯，因为我没有试，可啊！能这样子20年来这么久的这个打鼾，我不可嗯，能试2、3天就会好的嘛，所以我也对对了解了，所以对。可能我真的是要定好我的时间哦，每啊，天都要。所以我是建议你就开始就持续戏比较久，可能一个星期两三次。嗯持续戏2、3个星期，然后你打鼾的那个效率会逐渐的嗯减少，嗯。然后你要顾及你的饮食要早点睡觉要做一哦点运动，要晒晒太阳哦要，OK。全面性的照顾身嗯体，嗯这样呢你就会更健康嗯。啊。还有就是吸了这个如果你长期吸下去，你会抗老。哇，这个我喜欢。抗老。抗老这个呢，就是要全方位了，就是我们的住宿、饮食、起居饮食都要照顾到，这个能帮嗯。我们消炎，然后可以让我们更健康、更年轻的更久。好的好的。好，谢谢你谢谢你，Sharon。啊，嗯，OK。，OK。